台湾爆发了首例医师染疫，指挥官陈时中希望大家多一点同理心。而这个除了插管过程当中有可能感染之外，哪一个时间点或是哪一个环节有可能感染呢？这一点还在厘清。不过这2天也观察到，指挥官陈时中开记者会或是上广播节目受访时狂咳嗽，他是太累了还是感冒呢？昨天还3度叹气呢，并没有多说，只说有症状会交给医师来判断，该采检就采检，相信医护就算士气被打击，依然不会放下天职。13号记者会上，话说到一半咳嗽，赶紧拿卫生纸遮掩。看着疫调资料，深深叹了口气。隔天14号上广播节目也还在咳。当然，持续的一个研究或者改善。当然是会做，是因为爆发本土病例不停开会，疲于奔命，还是寒流来袭感冒呢？所以大家不要靠我太近，将心比心了哈。就是说，症状其实很难去分辨。我说真的，每一个人大概这1年来说，没有咳过嗽的，没有流过鼻涕的，跟我讲哈，几乎是没有嘛，各种状况都会有。陈时中说，有症状交由医师判断，该采检就采检，不必惊慌。这次医护染疫，外界也有批评声浪，陈时中还是力挺医护。会打击士气是会有了那当然一定会有啊。那但是呢，我不认为就是说我们医护人员会把这样的一个天职把它放下来而放松了。要大家支持前线打仗的医护，尽管百密一疏，相信医护绝对有充分防护。防护衣如果没有穿早就台湾的医疗早就都崩溃了。这东西根本就不用去怀疑。强调台湾基本 SOP 严格落实，才能有今天的防疫成果。至于哪个环节感染，还在厘清。就是插管，当然有可能嘛那是一个风险比较高的一个动作，但是没有办法查到，就是说是哪一个时间点或哪一个动作。那对我们来讲我们大概知道，确定是在隔离病房里面受感染，还在调查，也还无法确定。陈时中只希望外界多一些同理心，鼓励取代指责，持续守住社区这道防线最是关键。记者吴正宇、黄淑芬台北报道。